孟师傅啊，你觉得董明珠造的格力这些年造的怎么样？99.99%安装工都很好。兄弟们，这格力的新空调那销量那是嘎嘎好，这二手空调如此抢手，幸亏啊这一单我店里正好有4、5台格力，要不然这一摊就泡汤了。人家这指定就要格力，买了4台，哎，一共就4台，让他全搂走了，全是高端机哦。对，这机器你看，当时人家买8、9千上万呢，你看这4台呢，这台就是高端机了。大姐，采访你一下，你这个什么二手空调，你还什么全是买格力的？因为我喜欢格力，我们家用的空调都是格力的。啊，你家里用的全是格力，对，所以你买二手也要格力。是的。它品质有那么好吗？很好啊，格力空调在我们这里是应该算是最出名的空调了。啊，就是品质确实过硬，是吧？确实好。小哥，这个是高端机啊，这必须高端。要对得起啊，认真一点啊。我们也要展现出高端的手法。人业主在这监督着呢啊，都没眨眼。兄弟们，所以有的时候啊，不是小哥说董明珠有多厉害，格力有多厉害，其实有的人黑格力的，这家伙估计连格力空调都没用过，他就这还格力不行。他主要是看啥呢？看董明珠有的时候啊，可能在新闻上面确实太高调了，但是高调呢，这源自于自信，他的产品力出众啊，他就有这个自信，所以你感觉他这个人比较高调啊。他其实你深度的去理解一下，你就会发现，一个人他脾气当老板都这么硬的时候，你就会发现他的质量一定是和他的脾气一样硬。挂机今天装的是格力的上一代的非常有名的啊，冷静王2代。挂好，莫师傅。挂了。那你挂了？哎，你干啥啊？这内机能那么多？你猜，我看多少？我靠，53公斤啊！10万9。是内机53公斤，我的天哪！你见过这么重的吗？你看。哎呦我，这个那句话讲的是一点都没错。那不得不说，那是1分钱1分货呀！这家伙一个内机53公斤啊，你可想而知它里边的做工和用料那些材质，还有包括内机的这个蒸发器的盘管用的有多足。所以说，也就是说，为什么格力它老是要比人家要贵一点点啊？你先试一下。哎呦我的妈！你这啊的也太夸张啊！你这啊的也太夸张了，孟师傅啊，你觉得董明珠造的格力这些年造的怎么样？你要空调？哎，说真话说假话？真话。真话，用户99.99%都喜欢，但是呢，99.99%安装工都恨它。为啥呢？太重，累。它品质好哎，那1分钱1分货，所以它重哎。但对安装工来说就不行了，它太重了。所以这安装工很讨厌它，就是这个原因。对呀。孟师傅刚才说的这个问题啊，绝对是真实存在的。因为格力啊，它的做工和用料，相信大家这么多年应该都有所了解。它的空调确实要更重一点，然后很多安装工啊，尤其是在高楼层的时候装的时候，确实2个人做起来比较吃力。玩笑归玩笑啊，孟师傅，这个高端空调你还是要展现出这个高端的手法啊。我们我是超高端，还超高端的，嘿嘿嘿，我的个乖！试机，开机，打个字试效果。你看这空调为什么高端？你看它这个面板，它是整个一体的，怎么样？行不行？效果？好，特别好。哎呦我天天，好，你这广告让你打的，好，效果确实可以啊。空调我们已经全部装好了啊，一共是4台，然后顾客对效果依旧是非常的满意。这怎么说呢？你这个顾客他本身就信任这个董明珠的格力，再加上呢，以前他家里用的都是，话就不用多说了。效果不好呢，人家也不可能那个让咱走的，对不对？好，这一期的视频就到这里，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再见哦，拜拜。